好，谢谢。哇哇，你看现场真是热情不减，哎，我们热度是越来越沸腾，哎，那么尤其更高兴是雨呢，也真的不下了，停了，是吧？哎，那么呢，接下来呢，要为各位介绍的呢是呢，在所有我们跟这个毒品宣战当中可以说呢是最普遍的一样毒品，是叫做烟毒。烟毒是吧？哎，尤其在这边要恭喜小台是那，哎呀，听说最近把烟给戒掉了。烟戒掉，我烟呢抽了很久，抽了有16年，16年呐，哎，就把它戒掉，连烟都戒掉。那怎么舍得戒掉呢？就是说不抽就不抽了。哎呦，那这个是要过人的毅力啊，是不是？以前丘吉尔也说过，是戒烟很容易啊。那我已经戒了大概100多次了。100多次，哎，小董也不简单，最近也把烟给戒掉了嘛。哎，那当然啦，才戒1天而已啊。但是希望能够朝你的目标来看齐来努力。不简单。那么今天要介绍这2位可以说呢，这个呢对这个我们的烟毒乐界他们来给我们呼吁一下。哎，而且说是特别来宾，这2位特别来宾呢大有来头。一位是可以说是外国友人，另外一位呢是这个名闻非洲的非洲探险家。哎呦，你说的外国友人是 Michael Jackson 吗？No，Michael Jackson 今天刚好有事，他不能来，他本来是来的，是不是这样？后来席维斯·史特龙呢说也要来，也在坎城，也不能来，班机延误了，没有办法。所以我们就请他来跟大家呢，所以我们今天请到的是席维斯·史特龙的好朋友，Miss Samantha K， 好不好？还有呢，我们呢亚洲地区的超级偶像大帅哥陈雷先生，来，掌声欢迎。大家好，我是陈雷。太棒了！对，他的外公叫单雷公，单雷公。大家好，我是 Samantha K。哎呦，不简单，公演义啊！不过今天这样的组合真的很奇怪。是。哎，怎么会你们2个是一起出来的呢？这个其实也不是奇怪嘛。这位是外国友人嘛？哎，这个不仅是我们现在目前这个国内在反毒他们美国以前早就在反毒了嘛。哎，对，你来谈谈这个国外的毒品。国外的目前是怎么样？对我觉得美国的这个毒品的问题非常严重，然后他们真的在办很多这种活动，这个真的是一个国际 international 的问题。Yes, it's an international problem。听说沈美莎就是因为美国毒品太泛滥，所以他才跑到台湾来的。是，不是远离毒品。安利嘞？好。你奇怪，今晚在讲毒品你知道？我们在讲毒品希望咱大家唔通一定要做吸食毒品呢。毒品呢危害咱的身体，所以大家千万唔通呢。千万唔通了。所以我们非洲的探险家嘛，每次都穿得跟探险生一样，是不是？那么今天好像这个我们那个 Samantha 为我们大家带来很多这个世界级的一个通用的语言，怎么样勇敢的跟烟说不，向烟毒说不。我们这边是这样，向烟毒说不，对不对？对。那这个全世界的语言不一样，可不可以给我们介绍几个国家的语言，好不好？好，这个西班牙文好不好 ？Español。对 ，Español。西班牙文的。西班牙文怎么讲？ Digan no a las drogas。Digan no a las drogas。对。drogas。叫做什么 ？Digan no a las drogas。你来说一遍。有点像上海话，是吧？低根风格的。什么地瓜？什么地瓜？低根地瓜。低根。阿拉。No。阿拉。No a las drogas。不错，说的也不错。西班牙，我们的西班牙话向毒品说不。再来呢？还有呢？法文好不好？法文。OK， 这个法文我就是不太会讲。OK。Declahom un guer a la da hog。你讲快点来。有9个音。OK。Declahom un guer a la da hog。这有点像我们的咒语是不是？来念。低卡后阿拉布。这不是头前是低瓜，今晚有个变低卡，你那大概只和你讲掉再有意义的话都变质了。怎么跟他关系呢？好，那么刚刚这是法文的，我们在借这个时候呢，学习一下这个各国的一个语言还有日文。日文。日本哦。东亚尔gato。OK。Do kohin o kotowali。
我要是听得懂，我跟你姓。我真的是随便你。哎，你讲连日本都听不懂，哎，这边呢？多么？多可hin。多可hin。多可hin。哦，口头瓦力。哦，口头瓦力。哦，口头瓦力。我们现在有很多长官呢，他们应该懂这个日文，是不是这样子？这个是长官。是这样子吧？啊，哎，应该也是这样子了。我们长官也不敢点头啊。是的，今天介绍了三国的语言不错，我们要听听这个陈雷啊，哎，用台语说一下，用台语烟毒说不怎么讲？向昏毒讲唔啦，向烟毒，哎，昏毒啊，昏毒讲唔啦，讲唔啦，这男子汉气魄都对啊，行不行？不错啊，这今天介绍这么多啊。英文呢？英文对 ，Say no to drugs。Say no to drugs. Say no to drugs. 哎，所以这个反毒啊，是全世界性的。对，哎，这是国际性的问题啊，不只是我们这边，全世界要一起来反毒的。对，我想呢，这个只要是对人的健康啊，有很大的损害的，就是全人类呢都要摒弃它。是，哎，都不能接近它的东西。今天我们真的很谢谢Samantha K。谢谢。啊，接下来是不是单独喜边要唱歌呀？啊，带来一首叫《自然就是美》。自然就是水都对了。谢谢。自然就是美，不要接近这些人为陈雷的歌曲来。怨什么？叹什么？失去一切，永远会当东山再起。笑免面，痛免面，一时的意愿终嘛是会过去。轻轻忍，一生再无去，了多因，定着无了时，平安顺遂过日子。脚影拖命吃百里，人生有大概滋味，主甲配甲拢是轮来轮去，自然就是美有道理，何必勉强，何必勉强，情款大理，怨什么？叹什么？失去一切，永远会当东山再起。笑免面，痛免面，一时的意愿终嘛是会过去。轻轻忍，一生再无去，了多因，定着无了时，平安顺遂过日子，脚影拖命吃百里。人生有大概滋味，主甲配甲拢是轮来轮去，自然就是美有道理，何必勉强，何必勉强，情款大理。谢谢大家，多谢。好，谢谢陈雷先生。